我会等教程来咯。首先第一个，想要把它唱好听呢，咬字不能太实，不能唱成我会等枯树生出芽，开出新的花，显得特别的生硬。我们唱的柔和一点，找到气声哈气的感觉，先出气，再慢慢的把声音往外放，找到这样的感觉来演唱。我会等，我会等枯树生出芽，开出新的花。第二个就是里面的重音字呢，一定要凸显出来，形成一个强弱对比，这样才有起伏。我会等枯树生出芽，开出新的花。第三个花字，我们要找到假声的位置去唱，怎么来找假声？哼上去，用鼻子，学蚊子叫。花等着。教学视频过长，想学更多干货，请点击评论区观看完整视频。